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青草，台语安尼写青草。菜色很丰盛，食物很丰富，台语讲青草。要食尾鸡，阁会当食一顿青草咯。阿爸发薪水迄天，阿母拢会煮甲正青草。煮甲正青草，嘛会当讲煮甲正澎湃。头家请食饭，菜色正澎湃。阿嬷传围炉，传甲正澎湃。青草的草，阁有一个音草，像讲食草。我食菜无食草。7月半，菜市仔摊贩拢会办炒菜道，互好兄弟仔食一顿饱。草开草，一般公庙若做招，庄头的乡亲拢会对咧食菜，食到上尾一天才开草。草臭草，鱼仔无青真臭草。有一句俗语，家己煲较袂臭草。今仔日的台语字青草实在真趣味。